超级偶像第六届冠军李自森在我爱冰冰收与杜新田组成荧幕情侣合唱，深受婆妈及歌迷喜爱，力拱他们在一起。没想到前阵子爆出李自森已婚又离婚的新闻，他今日出席活动宣传演唱会，坦诚确实有过一段婚姻，4年前已经离婚，育有一个可爱的儿子，目前是单身状态，会努力专心冲刺事业。李自森坦诚2015年结婚，2019年离婚，当年拍婚纱照时有向婚纱工作室要求不要公开，今年却无预警被公开，经纪人立刻请对方撤掉。他表示那时刚结束选秀比赛，经济状况虽然不好，但为了拍婚纱照还特地向经纪人借钱。不过问及离婚原因，他表示是理念价值观不合。他苦笑说，三月蜜婚消息曝光后，恰巧是录制我爱冰冰收前一天，他表示我没有管粉丝，因为自己影响比较大，当下想先解决问题，因为女方长相被曝光，赶快先跟对方讲，这个是意外，没办法预防的事。女方也相当无奈，表示是谁这么无聊，谢谢你告诉我，我知道了。李自森说，其实这件事已经悬在他心上多时，经纪人也告诉他纸包不住火，本来也没有要隐瞒，但也不知道要怎么讲，我们曾想找适合的场地时间把这件事讲出来，但又怕被觉得是炒新闻，不想消费自己人。那段时间李自森坦言工作上有些失魂落魄，更失眠一个礼拜，在直播演奏电管时都不想和歌迷互动聊天，直到三月底才比较回神。不过问及现在的感情状态，他表示真的单身，空窗约莫4年之久。他透露离婚时深陷低潮，体重掉了10多公斤，和前妻会分开是理念跟价值观不同，观念无法契合，没有对错问题，只有角色问题，如今各自安好，照顾小孩最重要。感情空窗了4年，并没有急着想脱离单身，而是把重心都放在事业上。他的森声呼唤演唱会7月8、9日将在台中 Legacy 开唱，大方邀来绯闻，对象杜新田担任嘉宾合唱，还会有一个大咖嘉宾助阵，给歌迷一个大惊喜。近日他们登上由梁鹤群、何余文、白云及陈梦贤主持的恋爱实境节目配对，两人相互公开理想型，让众人惊呼超符合。李自森过程中不时手牵杜新田，展现大方男子气概，不仅如此，更在玩游戏到一半险些献吻杜新田，画面看得令人脸红心跳。荧幕情侣们在3天2夜间朝夕相处产生的情愫引人入胜，节目一开场大伙纷纷透露心中理想型，李自森的择偶条件则是成熟有想法，对未来有计划的女生，而杜新田则是重视仪式感，理想型是袁冰。众人一听惊呼，子森很符合，男方外形斯文帅气又会唱歌，就连何余文都忍不住表示，李自森就是我喜欢那款。恋爱上线中游乐园浪漫之旅展开，杜新田玩海盗船时相当害怕，整个人靠在李自森的胸膛，何余文看了他们两人称赏心悦目的组合，还寄出福利，若李自森在海盗船上亲杜新田，将自掏腰包加码3000元给他们当约会基金。见李自森动念认真考虑，而陈梦贤一听到立刻跳出来说可以拉舌，笑翻全场。两人今年过年期间还在春酒合体，还穿着红色系的情侣装登台，看来 CP 感十足。李自森过完农历新年开工，他发文新年第一档企业春酒表演，除了感谢厂商邀请以及乐手的卖力演出，不忘标注杜新田，开心称有工作是幸福的，大方晒出同框照。李自森曾在娱乐节目小记者大明星意外分享自己的感情史，李自森被问到过去有没有男的感情经验，也透露自己的确有过一段印象非常深刻的男情缘，在念书的时候曾和一位同学走得很近，当时不止会一起去逛街买东西，很多事情都一起行动，而有一次学校要健康检查，对方要抽血，因为太过紧张脸色完全苍白，李自森就温柔亲切地安抚对方，还扶他到一旁休息，后来对方就慢慢会关心他，也越走越近，也说感觉蛮奇妙的。至于两人的感情到底走到什么状态，李自森也交代得很暧昧。
另外到了理想型二选一的环节，近期和杜新田被封为荧幕 CP， 两人一起合唱情歌实在太受欢迎，也让不少粉丝想要把他们送作堆，但没想到在选择自己喜欢类型的环节，杜新田本来一路过关斩将，击败了啦啦队女神林湘、性感女神陈芳宇等，到最后一位 PK 的对手则是金曲歌后田馥甄，没想到李自森直接改口要选田馥甄，让主持人尹翔瞬间惊讶到无法言喻。如今李自森歌唱主业稳定成长，副业也相当亮眼，他在新北三重社区租下一二楼开设店面，实体线上双管道开卖。他接受 TVBS 新闻网专访，透露副业开创至今和合伙人砸了近800万，目前虽回收5-6成，但赚到的钱又投入开发新产品，希望让大家感受到更多细节及温度，不是随便弄一弄，不管副业或是歌唱表演，从中感受到我的回馈。李自森的店面并非开在闹区，谈及原因，他表示店面除了贩售商品外，仓储管理也是一大重点，加上要降低店租成本，因此决定落脚三重。据了解，他的店租一个月逾3万，他笑说在闹区开店成本高，另外上下货会影响交通，还得打点好附近店家的关系，我稍微孤僻，当然地方关系要经营好，但人多或是人少，交际成本也不一样。不过家住台中的他，为了店面时常新北台中两地跑，一个月至少要在店里10至15天，相当忙碌。至于装潢费，他透露前前后后花了100万元，店内以清新的薄荷绿为主，加上粉丝送的祝贺盆栽，显得绿意盎然。另外他特地买了招财猫蜡笔小新模型，他开心说去年9月在百货公司发现，但当下没有货，他在网上找了许久，后来又回到百货公司询问，直到今年1月中旬到货。问及2024年的工作展望，李自森说2023年时创立了12项产品，反复检讨优劣势并进行产品淘汰，更坦言研发过程遇上低潮，问及是否有自暴自弃的状况，他苦笑喊也没有啦，会去找问题出在哪里，想想要在多少时间内解决，我会试着不去纠结，做生意没有那么简单。不过目前团队加上他以及合伙人只有5人，负担相对吃重，他考虑继续增援。至于演艺事业，李自森表示收集完所有的单曲后，还差几首歌就能发成专辑，至于录影商演仍在进行中。人气相当旺的他今年受邀录制2档除夕特别节目，意外形成对打，经纪人另透露有投资商想帮他在台北国际会议中心办演唱会，但他表示仍在挣扎中，想先把眼前的事情做好。问及自己是怎么样的老板，李自森的合伙人兼经纪人笑说是个吹毛求疵龟毛的老板，但也夸李自森对员工非常好，过去曾送员工 iPhone 手机、名牌皮夹，前阵子则带员工去按摩，一口气花了上万元，但他丝毫不心疼，用在大家身上，至少大家工作会舒压，毕竟大家都有自己的压力。去年虽然副业刚成立，但李自森也大方发出年终奖金，最少一个月起跳。经纪人透露去年李自森加码，只要员工愿意表演就可以抽天堂红包，若员工不想表演另外则有地狱红包，员工也深知他出手很大方，最后拿到的天堂红包高达10000元，地狱红包则是600元。很有生意头脑的他今年过年也特别推出春节礼盒，成了许多粉丝年节送礼首选。谈及过年计划，他搞笑说把礼盒卖好，另外他大年初二就开工，至于副业会让员工好好休息。而他和杜新田是许多粉丝心中的荧幕情侣，不断想撮合他们，但有过一段婚姻的他认为感情是一种责任的开始，不够成熟，我所有建构的事情上，不论感情或是经营品牌都是，我们一定会有歌迷粉丝，这些互动上另一半能不能接受，我们也还有家人要照顾。他也喊话粉丝不要骚扰家人，未来若再有类似事情发生，不排除诉诸法律来保护家人。好了，今天的故事就说到这里，如果你想了解更多资讯，欢迎点赞订阅我们。